你用大锅来试一下，这些油它锅这么烧它肯定还会粘的，它会粘。我给你看这个锅，只要锅热，你这油它就会不粘。你的鱼到这边，你有油到这边，啊，你的鱼到这边，你的油就到这边，你整个它有一层薄薄的油，你煎什么它都不粘。 你要两边煎，你就两边煎。我给你弄碎，先弄碎，弄这个锅，整个锅香香的。然后我给你炒一炒这个，炒一炒韭菜豆芽。 我调非常好吃啊！我们讲的有那个焦焦的味道，混混的，有那个焦焦的味道。你这个炒菜啊，你能用到力，你用不拉时间的，你用不到力，你这边会酸，你用这个它不会酸。这个叫炒菜有炒菜有感觉的。 你看，你拿去我的烫斗，很辛苦，很重吗？是不是？还有你家里的烫斗，今天妹妹自己学校的衣服啊，皱了，你敢烫吗？烫不懂的放在哪里？有没有啊？今天你拿去我的烫斗，你看到吗？啊，小孩子学校的衣服啊，睡学校的衣服皱皱，它也是不喜欢的啦，对吗？啊，你直接就可以了。一烫就好了，它长出起来去学校。阿妈，我的衣服这样皱，有没有？你把它一烫嘞。啊，方便简单，我放这个来准备了哈。妹，你听我讲，还有，为什么放这块纸板在这里？就是给你们知道，你家里普通的烫斗，因为它不是 automatic生热的吗？对，你如果放在这样一块板上面的话，十分钟、二十分钟，它一定会烧的，危险。今天我的烫斗这样放置，它不会烧，是为什么呢？因为它 automatic 控制它的温度，它高了，它马上就会低；它低到一个程度以后，它又会高，所以它是 automatic生热不会烧，就是这样的意思。冰块嘛，是给你们知道的，一个比较啦。好，好像小孩子拿来自己来烫衣服，帮妈妈没有回家啊，资料辛苦了，来，我帮妈妈烫衣服啊。应该这种，方便，超级的省电。那这种衣服你看它的袖子皱皱，可是刚刚我们包括一张，有没有？能够姐姐讲，哎，你看烫的这么小，是不是很难烫，很麻烦？你看我烫了一下子就会明白，一点都不麻烦，一点都不难烫，我打很塌。刚刚扎出来，我压出去，还因为它小嘛，你这里就很方便哦。一来一回，一推，有没有资料？值了吗？15块钱姐姐那个。
你会烫衣服的人更方便，你会烫衣服的人，你可以帮妈咪做价，我来看见没？他们没有什么疑问，有没有？照顾到你们的，没有，不要再简单再方便了。白天好过，你说快不快？你说快还是慢？是不是很快？来，自己来试试看，姐姐来。所以当你们，妈咪做成功啦，有时候自己来。帮妈咪做成功啦，有时候自己来。哎，你要用蒸汽，你就按回它。这个原价是70块9，今天40块9，一年的给了你，现在是我们门牌了。所以讲真的，几十块钱你买一个安全帽，看哪样东西比较好。